解锁蜂蜜新疗效，蜂蜜加咖啡，自然治疗咳嗽。欢迎大家来到我们的频道，今天我们要聊的是大家常见但可能并不太了解的一种天然食品——蜂蜜。据现代科学研究发现，蜂蜜富含多种抗氧化元素，包括丰富的多酚，被誉为天然的抗氧化剂。它不仅具有抗炎、抗菌的作用，还能加速伤口愈合、抵抗病毒、治疗牛皮癣、抗肿瘤以及提升免疫力等。更有趣的是，早在古代，人们就已经发现并利用了蜂蜜的这些神奇功效。下面，让我们一起来深入了解一下蜂蜜的奇妙世界。在古代，人们早就认识到蜂蜜的食疗和药疗价值，至今仍被广泛运用在自然疗法中。古代中医经典《本草纲目》中就记载，蜂蜜有清热、补中、解毒、润燥和止痛的作用。同时，中医理论认为，蜂蜜对应的经络为肺、脾、大肠，因此对这些脏腑尤其有益，可以滋养肺部、止咳、调节脾胃以及滋润肠道，帮助通便。中医使用的蜂蜜又可分为生蜂蜜、熟蜂蜜。生蜂蜜是没有经过加热处理，性质偏寒，主要用于清热解毒。如果你是火气较大、舌红、便秘的人，那么生蜂蜜可能是你的不错选择，它的润燥效果有助于我们排便顺畅。另外，如果你有口腔溃疡，喝生蜂蜜或者涂抹蜂蜜也能够改善你的状况，因为蜂蜜具有抗炎和止痛的效果。然后我们来看看熟蜂蜜，这种蜂蜜经过加热处理后，性质变得更为温和，其滋补效果更佳。如果你的肠胃较弱，或者进食后容易感到胀气、心慌、疲乏，那么熟蜂蜜可能更适合你。加热时，温度最好不要超过60度，以免流失蜂蜜的营养。熟蜂蜜在中医中也常常被用到，它不仅可以调和各种中药的药性，具有抗菌效果，还可以作为辅行剂，和中药材一同制成药丸或药膏。对于一些药性较苦的中药，也可以用蜂蜜来调和，使其更易被人体接受。此外，熟蜂蜜对于体虚多病、有慢性咳嗽症状的人来说，也具有一定的补益作用。在一项有139名上呼吸道感染儿童参与的对比实验中，发现孩子们在睡前服用2.5毫升的蜂蜜，对夜咳症状的缓解效果相当好。而且，蜂蜜的这种缓解作用，相比服用的药物，效果甚至更加明显。最近的研究发现，生蜂蜜对于预防和治疗心血管疾病具有良好的效果，可以有效降低血脂。而熟蜂蜜则更适合体质较弱且有高血脂的人群。研究发现，有一些患者尽管身材瘦小、体质虚弱、食量少，但仍然会出现高血脂的状况。对于这类人群，他们可以适量食用熟蜂蜜，或者用温水稀释的蜂蜜，既能滋补调理身体，也有助于降低血脂。总的来说，生蜂蜜和熟蜂蜜各有各的特点和功效，选择哪种需要根据自身的体质和需求来决定。蜂蜜不仅可以单独食用，还可以搭配一些食材，效果会更加显著。下面就为大家介绍4种与蜂蜜搭配的食疗方。蜂蜜水配方：取适量生蜂蜜加入常温水。蜂蜜水不仅可以帮助我们排便，还能有效补充体力。无论是一天的工作后感到疲惫，还是面临体力或脑力的消耗，都可以饮用一些蜂蜜水，让你的体力和精神状态都保持在良好的水平。值得注意的是，蜂蜜有良好的润肠效果，如果你因为紧张而容易出现肠胃问题，尤其是在考试前，就不适合饮用蜂蜜水。蜂蜜柠檬水配方：取2勺生蜂蜜，1/4勺新鲜柠檬汁，搭配60度以下的温水。如果你在新冠感染后出现喉咙疼痛和发炎的症状，蜂蜜柠檬水是一种很好的缓解方法。另外，我们还可以做一种蜂蜜浸柠檬，也就是将蜂蜜和带皮的柠檬薄片一起浸泡保存。想要饮用时，直接用其泡水即可。柠檬皮含有的精油成分柠檬烯，具有抗菌、抗病毒的效果，这种饮品可以在一定程度上缓解一些感冒症状。蜂蜜生姜汁配方：取10至15克生姜切片，用200毫升的温水稍微浸泡，或将生姜烧煮过，
待水温冷却至60度以下后，再加入蜂蜜。当你患上风寒感冒，如头痛、肌肉酸痛、疲劳、流鼻涕、鼻塞、怕冷、咳嗽等症状时，可以试试蜂蜜生姜汁。而对于平时手脚冰凉、易腹痛或胃痛的朋友们，饮用蜂蜜生姜汁时，你可以考虑加入一些肉桂或八角，这些调料能帮助温暖你的胃部。另外，生姜具有祛湿的功效，也能有效帮助身体消除水肿。蜂蜜人参茶配方：取1至3克的人参、西洋参或高丽参，加热水冲泡，待稍微冷却后再加入蜂蜜。蜂蜜能清心火，有助于烦躁不安时的心情平静。如果你觉得心烦意乱、难以入睡，不妨试试喝一些蜂蜜水。对于不同的年龄阶层，我们可以加入不同种类的人参，以实现特定的效果。年轻人因为比较容易上火，建议添加西洋参，其能帮助补气、降火。而对于60岁以上的老年人，适合加入高丽参，因为高丽参对心脏有很好的保护效果。有些人晚上可能感到疲惫，无法入睡，那么在晚上饮用蜂蜜人参茶会大有帮助。但是要注意，因为人参有利尿效果，所以饮用量不宜过大，以免引起夜尿频繁。接下来我们为大家再介绍一个有趣的新发现：蜂蜜加咖啡胜过类固醇，对改善咳嗽很有效。现代医学最著名的神药之一是类固醇，但一项研究发现，蜂蜜加咖啡在治疗感染后持续咳嗽症状方面的效果优于一种类固醇药物泼尼松龙 （prednisolone）。一项研究发现，与全身性类固醇相比，蜂蜜和咖啡的组合在减少感染后咳嗽症状方面更胜一筹。所谓的感染后咳嗽指的是普通感冒或上呼吸道感染后的咳嗽，这种咳嗽通常会持续3周以上，甚至可能长达数月。常规治疗手段包括各种强效药物，许多都带有严重的副作用，如可待因、右美沙芬中枢止咳药、抗组胺药、麻醉剂和支气管扩张剂。这项研究发表在《初级保健呼吸杂志》上，由伊朗德黑兰巴基亚塔莱大学医院的研究人员在2008年至2011年期间进行。97名经历了3周以上感染后咳嗽的患者，以双盲的方式被随机分为3组。第一组服用蜂蜜咖啡，包含20.8克蜂蜜和2.9克速溶咖啡。第二组服用13.3毫克强地松类固醇。第三组服用25毫克的瓜氨酸作为对照组。研究人员说明，我们让参与者将这些药物溶解在温水中，每8小时饮用一次，连续1周，然后在治疗前和治疗结束后的1周，对他们的咳嗽症状进行评估。此表总结了研究结果。让我们看一下具体的治疗结果。在服用蜂蜜咖啡的组别中，患者的咳嗽频率从治疗前的2.9降低到了治疗后的0.2。相比之下，使用强地松治疗的组别，咳嗽频率仅从治疗前的3.0降低到了治疗后的2.4。看来，蜂蜜咖啡组的效果确实更佳。研究者在报告中写道，分析显示，蜂蜜咖啡是对感染后咳嗽最有效的治疗方式。他们进一步指出，每年人们花费数十亿美元用于控制和尝试治愈咳嗽，而止咳药的实际效果并不十分可靠。虽然感染后咳嗽仅占所有慢性咳嗽病例的11%到25%，并且与残疾和死亡率无关，但它会引起病态并造成医疗费用。而蜂蜜和咖啡作为天然的可食用物质，安全、宜人，比药物便宜且容易获得。显然，这种常见食物的组合可能提供了一个简单、实惠且有效的替代方案，能帮助我们解决一些复杂的健康问题。在我们的生活中，许多常见的食物和饮料其实都蕴含着惊人的疗效，能以我们意想不到的方式提升我们的健康。这就是今天的内容。如果你对此感兴趣，请继续关注我们的节目，我们会带来更多有关食疗、健康的有趣信息。谢谢大家。